欢迎程毅，欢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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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跟大家打个招呼。啊，这一边 ，Hello， 大家好，大家好，我来了，你来，欢迎程毅，我们的Olay品牌大使，来，请坐，请坐，请坐。感觉怎么样？用这样的方式见面，好紧张，好紧张。大家其实都说不要紧张，说帅，然后可爱，然后说太帅了，好，这些都是赞美之词。但今天呢，我跟你讲，程毅要好好的带大家在我们的直播间当中，跟大家完成的是应该叫做发光成长、毅力前行的主题。嗯，最重要的是，其实还是问一个问题好了，说一部戏杀青了，那接下来有没有什么工作新的安排？哦，接下来，莫景长已经杀青了，莫景长刚刚杀青。对。啊，也是刚刚来到了北京。啊，刚回北京。啊，刚回北京。好 detail， 好具体啊。对，刚刚来到了北京。对。然后有一些工作。嗯，接下来，会有新的戏。新的戏，所以说马上又要进剧组。当然，我相信在这个时间当中，大家要珍惜今天晚上这一个小时，程毅会给大家推荐非常多非常不一样的好物。最重要的是，其实要说到了，首先恭喜啊，成为了Olay的品牌大使。所以你觉得如何？这个感觉怎么样？首先很高兴，也很荣幸啊，因为今天很开心，在Olay京东直播间里面直播间和大家见面，那么也希望大家和我一起发光成长，毅力前行。好的，哎，那个霸气的韭黄叔呢？今天可以用那个感觉来啊，真的是颜颜子呢。那在戏里面，那在戏里面。今天我们就真实让大家看到一个不一样的程毅。其实今天我们要说到的，应该是说为什么可以成为我们Olay的品牌大使？因为我们的的确确在每一个剧中看到你的呈现都是能量满满，而且就像发光一样。我其实，在看这个。在看你的每次古装戏的时候，我就想说，为什么皮肤会这么好？而且说实话，我很近距离的看到程毅，你的皮肤质量真的非常棒。可见护肤这件事情对于程毅来说，应该是有自己的心得的吧？有什么秘籍？有，因为就是我觉得每个人他都会有自己的一些护肤心得的，因为我们拍戏嘛，就是有一些日晒啊，包括。作息都不是特别的规律，肯定皮肤会出现一些问题。是，那么，自己的化妆师也会跟我说一些自己的那一些什么产品啊，就好用，怎么去保养自己。哎，保养自己。那我首先就是说，肯定要有一个很好的心态。是，但是肯定有一些自己的护肤心得。是，你的护肤心得就是健身、喝茶、掉牙。你的护肤心得今天好好跟大家分享一下，对不对？最重要的是，今天其实我觉得啊，分享的护肤秘籍呢，最重要要跟大家推荐到的很多都是大家非常熟悉的，而且的的确确很神奇的我们的Olay好物。那今天晚上当然我们要说到的有很多的福利要跟大家分享，还是要跟大家一起带着诚意来复习一下这些我们今天的福利有什么。第一个就是我们的买赠福利，我们的所有的明星套装以及明星单品买不停，今天的直播间当中分别有各位喜欢的光感小白瓶、淡斑小白瓶、大红瓶，还有超 A 眼霜。具体的买赠信息我们会在具体的产品介绍的时间段跟大家来分享。第二个就是领券，刚才我们一直在说，其实我们的领券可以来叠加使用，不仅是可以来参加300减40的活动，还有496减30以及796减60的Olay直播间的宠粉我们的礼券。来跟大家再教一下怎么使用，直接进入到我们的官方页面的时候，下滑下拉就能看到里面有60、100、30跟60的礼券，你只要点进去然后参与立即领取。 OK， 哇，你一来我们的网速都变慢了，你看啊，活动啊已经领过这个券了，刚才好进去之后点击立即领取，你就可以来领取到我们的抵扣券。还有一个呢，今天晚上呢，因为程毅来了，我们会在直播间当中跟大家进行抽奖活动。只要你关注了Olay直播间，今天在直播间下单Olay的正装产品，并且之前已经下单过程毅专属的4条链接，付过定金并且付完尾款的朋友们，都可以来参加今天的抽奖。Olay的京东小程序呢，不需要关注，但是可以给我们实时的互动，也会有非常多的好礼送给大家。这次我们的抽奖活动呢，因为物流的关系，只在我们的大陆地区来进行。当然还有一个就是刚才说到的金豆，金豆还有5分钟，8:20的金豆就要来了。每过10分钟，我们就会有金豆出现。我们的60万金豆会分为5次，12万的金豆，每一次通过我们的直播间，只要戳屏幕就可以来获得。每一次获得金豆都可以直接用现可以用作现金来抵扣。最重要的是，京东11月1日超级秒杀日，Olay直播间买正装
送正装量，比平时店铺买还要划算，完全是双十一期间我们Olay明星产品最合适的时间，所以各位现在打开手机赶紧来下单，一边来看直播一边来下单。好，接下来哇，我喘口气好，没，哎呦，好，当然今天晚上我觉得所有人都跟我一样都会在直播间非常的火热流汗，因为说实话诚毅，你自己是一个慢热的人吗？是，你是个慢热的人。但今天我相信每一个好物出现的时候，你都会用火热的感觉跟大家来推荐，对不对？比如说今天我们首先要说到的第一个话题，就是因为大家都会说你是一个非常努力而且很勤奋的一个艺人。我看到过一篇文章说，其实诚毅的成长历史就像每一个在职场当中的人去追寻自己梦想并且慢慢获得成功的一个过程。所以第一个问题就是，我知道今年是而立之年了，对不对？对。而立之年的你，你觉得男生到了30岁对年纪会有什么不一样的改变或者想法吗？因为其实我们的Olay提出了无惧年龄，也是我们的品牌理念。我觉得年龄它肯定只是一个数字嘛，每个年龄段都有不同的魅力。是。那么我觉得就是保持一个很好的心态。还有就是坚持，不忘初心。不忘初心。就像你一样一直坚持，我就要好好的认真的去演戏。每一个角色都拼尽全力让自己投入进去，就跟皮肤也一样，皮肤也一样，要坚持，所以它才会发光成长。对，这是重点，你要坚持对自己的皮肤负责，才会在一个瞬间看到它不一样的质的改变。所以其实要说到我们都在说其实诚毅有很多自己的一些经历也好，故事也好，我倒想特别想问问你，你自己如果让你分享一个你刚才说到的要坚持初心，要跟着心走，如果讲一个你自己内心特别感触的一个经历或者是一个感受的话，你会跟大家分享什么？就是记得小的时候就有一个大侠的梦嘛。但是机缘巧合就是从事了演员这个行业。那么刚刚入行的时候总觉得自己年轻去冲去拼去努力就会被更多的人看到。是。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呢，肯定也会有一些挫败迷茫也会有一些。好感动。不是，就会有一些就难过。但是我是认为自己心态调整好，是坚持。自己不要放弃自己，对，那么我相信努力就肯定会有收获。没错，我其实很早看过你的在另外一个节目当中说过一句话，就是为什么他要否认我，我一定用我的实力去证明给他看。我觉得其实对于一个男生来说，30岁其实是一个刚刚要让自己再一次去调整好状态去出发的一个机会。其实我觉得就像Olay说的一样，无惧年龄，然后才可以重新出发，让自己每一时刻都走到发光的状态当中。当然说实话，在琉璃当中的思凤，我觉得她时时刻刻都在发光，因为她皮肤怎么那么好，而且因为你哭戏很多然后吐血的戏也很多所以经常会 take 到你的大特写然后我想说你的皮肤怎么会保持得那么好，因为其实我看到你经常在拍古装的时候是到大半夜或者是还没天没亮的时候就要开始拍戏。那因为拍戏嘛，就是他可能如果会有夜戏，他可能会拍通宵。如果就是拍戏的那个时间都是不固定的，那么他就会引起大家有一些生活上的作息不太规律。那么像皮肤可能身体会出现一些状况。那么自己就肯定会要时时刻的调整好自己。但你怎么会皮肤看起来质感那么好，还白里透光呢？你看，时时刻刻要提醒大家，这金豆又来了。各位听我们在聊天的时候不要忘记戳屏幕，赶紧抢金豆，看你能抢到多少，因为金豆是可以直接作为现金来抵扣使用的。好，为什么可以白里透光？瞬间切换回来啊，白里透光。对，坚持那个健身清洁身清洁，因为每次回去的时候就是那个把皮肤清洁干净。还有就是用我们的光感小白瓶，对吧？哎，其实重点是就像诚毅说的一样，做好清洁之后，并且尤其运动完之后毛孔全是打开的。对，这个时候你要让自己的皮肤得到一次不一样的护理，比如说我们的光感小白瓶。因为我们的光感小白瓶其实它就是可以说让你的皮肤可以去黄气，并且呢提升你的皮肤的一个亮应该皮肤的一个质感，让你白里透光。
最重要的是，去完黄气之后呢，里面有一对神仙组合，会让你的皮肤看起来非常的状态很好，就是我们的专利烟酰胺跟酰苯胺这一对组合，有听说过吧？听说过，超厉害，这个、超厉害的、这个可以说每一个对于我们 Olay 产品了解的朋友都知道，这是一对非常厉害的组合，烟酰胺跟酰苯胺。还要介绍一下的是，烟酰胺跟酰苯胺是由宝洁全球五大研发中心研发出的独家专利配方，能有效的去阻击黑色素，打通四大美白通道。今天呢，我们还特意要带着诚意跟屏幕前的朋友们再次了解一下什么叫做四大美白通道。来，好，接下来看到了吗？这就是我们的四大通道。你是不是觉得说脸上其实没有黑色，没有一些颜色不均啊，或者黑色素，就觉得说其实不需要？我跟你讲，其实每个人都需要做好预防。都需要，它在里面。对，你说这个很棒，它在基底。比如说，接下来我们首先看到的第一个是信号激活。如果说，比如说紫外线也好，比如说现在我们的这些光，它都有着对你皮肤的伤害。因为你的皮肤接到了信号之后呢，就会激活我们的酶，皮肤底下的酶作用之后呢，就会产生黑色素。黑色素产生之后，我们就会有黑色素的运转，就会慢慢的从基底到你的表层。但是黑色素其实是可以自己代谢掉的，但是周期很长，很长，很长的周期，就像酒室一样，不停的循环啊，不停的循环。为什么它还在？当然，因为它很厉害。所以这个时候，如果你想阻击它、加快它代谢的话，我们的神仙组合就来了，就是我们的烟酰胺跟酰苯胺，它们就可以全力的阻击，运用在我们的四大通道当中，去让你在接收信号的时候抑制你的接收，并且呢加速你的运转，让你的黑色素快速的在你的脸上消失。这就是我们的为什么我们的光感小白瓶会达到白里透光，光对吧？哎，记住了吗？这四个通道分别是信号激活，哎，黑生素生成，黑色素生成，黑第三个黑生素转运啊，第四个黑生素代谢。是的。不管你生出了什么样的色素，我觉得我们的光感小白瓶都可以帮你去做了一个不一样的解决，因为它是全链条的去阻击我们的黑色素。就是有一些自己就是会有一些黄黄的，对，包括有一些自己有一些黑黑的，对，它都用完了之后就给你很快的就弄成白白的。对，哎，你的这个解释非常通俗易懂。对，最重要的是这个白呢是白里透光，而且你说的像有黑色呀、有黄色，那个表现出来就是肤色不均。其实我拍戏的时候就是说日晒的时候，对吧，不过它会有一点黄黄的，是会有一些伤害。用完之后它真的会就是提亮很多。所以各位你看，想让自己健康的白，当然就是光感小白瓶。还要跟大家再次介绍一下我们的专利烟酰胺跟酰苯胺，因为烟酰胺可以说是我们 Olay 的专利了，因为我们有26年的研究历史，已经把烟酰胺的纯度提高到了99.7%，可以说是做到了首屈一指。而且呢，我们的烟酰胺的纯度越高，杂质越小，就可以对你的大大降低了你的肌肤的不耐受性，这对你的肌肤来说是一层保障。最重要的是我们刚才说到了还有一个好朋友，就是我们的酰苯胺。烟酰胺跟酰苯胺一起作用在一起，就是在我们的四大黑色素的形成通道当中，从阻击形成、加快代谢，并且起到保护作用，让你的黑色素即使是在角质层也可以加快它的代谢。这就是我们的光感小白瓶为什么可以做到这么好的让你的肤色看起来白里透光，是不是听起来非常的感觉黑科技？我觉得你讲的好详细，好详细，好详细。因为我们要对每一个大家选择的我们的好物都要负责任，就像你对每一个角色负责任一样。我印象当中，你每一次进入到剧组之前都会非常认真去体验，包括你看之前有一个跟狗狗拍的电影，有去增肌，有去训练狗狗，然后呢打戏的时候专门去练武术。我觉得这也是为什么你会成为我们的品牌大使，因为就跟 Olay 一样，对每一位我们在选择的时候都会非常了解，非常的熟悉，才是负责任的，对不对？是的。所以接下来还要给你介绍一下，在我们的光感小白瓶当中，除了烟酰胺跟酰苯胺之外，我们还加入到了一个非常厉害的贵妇级的维 C 成分，叫做 AA2G， 它可以让你的美白更加的稳定，并且速度更快，这也是一个非常厉害的成分。还有我们加入到的我们的 Septolic 矿物透亮因子，这个很厉害了，你要听好，这个是可以深层的抗糖。糖对于肌肤来说是一个非常厉害的杀手，而且呢，因为有了这样一个我们的深层的抗糖，可以进一步的让你的皮肤由内到外的去黄气，变得更加的白里透光。
厉害吧？厉害。所以接下来我们就要来看一看我们这一瓶光感小白瓶，光感为什么这么厉害？你要不要体验一下？好啊，来，还是我们的来，放在手上。对，你感受一下，给涂匀开。我对，一直在感受，最近一直在涂，一直在用它，对不对？白白的，润润的，润润的，而且味道特别的舒服。嗯，很香。你平时用完之后就会觉得很滋润、很清透的感觉，对不对？嗯，而且很好吸收，很好涂匀开。你看，马上就吸收掉了。嗯，我就是这几天来到北京，我这涂了，发现自己就是说也是早上起来润润的，润润的吧。嗯，它其实因为刚才我们介绍到了有很多的我们的一些特别成分，包括我们的贵妇级的AA 初剂，还有我们的矿物因子，这些都可以在你的皮肤当中形成一次滋润的保护，并且加快你肤色的变化。嗯，好，接下来那我们既然说到了这个糖这件事情，我呢就给你出几道小难题好了，好不好？好，不要太难。不要太难，不会太难的。接下来我要说的是，比如说刚才我提到了，我们身边其实有很多的朋友，尤其是这个什么所谓的秋天第一杯奶茶，感觉不喝奶茶呢都觉得在这个天气冷的时候对不起自己。所以如果身边有朋友经常喝奶茶吃甜食，皮肤比较会有一些黄色的话，你会推荐什么样的好物？去黄气。去黄气，刚才说到了，我们有一个神器里面它有着深层抗糖的因素存在，在这里，在这里，嗯，对不对？就是我们的光感小白瓶，它可以做到一个非常厉害的美白去黄，对不对？就像刚才陈毅说到的一样，你滴在你的手上都会感觉到现在都很润的感觉，就很滋润，很清透。但接下来就像我又说到了，我们吃了糖。觉得说不行，我要保持身材，毕竟我喜欢的男神他有腹肌，他的爱好是要去健身，我也要去室外健身，怎么办？带上这个。为什么？因为它可以，如果你晒伤了，刚刚老师，如果你有黄黄的、黑黑的，就用它可以去黄去黑。哎，并且呢，如果你比如说接受了紫外线的伤害之后，会有一些黑色素可能会被激活的情况下，赶紧用它做预防，也是对的，对不对？就是晒伤了之后，或者就是回去了之后，可以让自己卸完妆立马敷上，是一个保护的作用，保护的作用。那接下来，既然是这么好的好物，我们邀请诚毅认认真真的给大家再来介绍一下，推荐一下，好不好？好。嗯。跟着心走，就会发光。坚持自己的道路，同时也不要忘记对自己好一点，选择欧蕾光感小白瓶，在前行的道路上闪闪发光。耶、yeah! 所有人说好可爱啊，好可爱啊。你们要认真听讲，今天陈毅认认真真给大家推荐了很多非常厉害的欧蕾好物哦。好，接下来既然说到了光感小白瓶，我们马上给大家来讲一讲光感小白瓶今天在我们的直播间当中的福利是什么。来了来了又来了，我们今天是直接拿实物好了。今天我们的光感小白瓶在直播间当中，你购买的是我们的追星联名礼盒，这个礼盒当中呢有我们的光感小白瓶75ml， 还有我们会赠送一个14ml 以及6ml 的我们的光感小白瓶。但是今天在直播间当中我们又赠送到了四个，看到了吗？四个14ml 的光感小白瓶，以及两片我们的光感小白瓶的面膜，还有一张你跟 Olay 的明信片。也就是说加起来你会获得5个14ml 的我们的光感小白瓶，以及还有一个我们的6ml 的一个。最重要的是今天呢，除了我们这些好礼之外呢，价格也会有所变化。市场价格是715的光感小白瓶的联名礼盒，今天直播间的价格是359。同时如果你买我们的今天的所有的货品超过了496的话，还可以额外使用496-30的欧蕾直播间的宠粉我们的礼券，买的越多越划算。我帮大家算一笔账好了，其实今天我们这边也帮你算，大家哎，这是我们的其实可以跟他一起来买。我们算了一笔账，如果你今天跟光感小白瓶有缘，要下单光感小白瓶，想达到我们的美白保湿抗老的话，其实还可以带上一瓶，是什么？大红瓶。对，这瓶大红瓶呢，这样子算下来价格就是359加上248等于607。也就是说大红瓶呢，你可以去使用我们的满300-40，同时叠加496-30的宠粉礼券。最后呢，两个套盒到你的
手上价格可以低至537，相当于两个75ml的光感小白瓶加上两个大红瓶，到手才537元。这个也只有在我们的直播间当中有，所以接下来，所以各位要赶紧看直播，还要做一件事情就是下单吧。嗯，好，接下来还要说的是我们的福利还没完。今天在直播间当中，各位领券给大家再来介绍一次，这个很重要。哎，领券哦，各位进入到直播间中直接下拉就可以看到我们的领券。我们的领券呢有300减40，还有496减30，以及796减60的Olay直播间的宠粉我们的领券，进入到我们页面当中直接来点击，然后就会显示立即领取，就可以来使用了。还有要说的是，今天呢只要你关注了我们的Olay直播间，并在直播间下单Olay的正装产品，包括之前在诚毅的专属四条链接当中付过定金以及付完尾款的朋友们，都可以参与我们的稍后进行的抽奖活动。因为物流的关系，我们此次直播的抽奖只在大陆地区进行。既然说到抽奖，我们第一次就来就开始第一次抽奖好吧。好。哎，你是欧气很棒的人吗？欧气。好，你现在又变成二季少年了。欧气就是我很幸运，我可以把好运带给所有人。那我肯定是。你肯定是。嗯，元气满满。你现在要上线了啊。对。好，接下来我们要抽出的第一波呢，要跟大家讲的是，今天在京东11月1日超级秒杀日，Olay直播间真的是价格优惠诚意满满。我们要发送的第一波福利就是要送给大家的是我们的Olay光感小白瓶。这个时候，各位在我们的屏幕上呢，好，除了要打好帅好帅好可爱好可爱，要打出的关键词是Olay光感小白瓶。我们这一次稍后会让诚意来倒数3秒送出一瓶我们的正装的光感小白瓶，以及我们的诚意的一张签名照。嗯，你的欧气看他给谁哦。好，好，我们先来一张。你可以你想送几张。好。我们一会儿还有送的机会，所以各位先给大家一点时间，要打出 Olay 光感小白瓶。提醒大家 Olay O-L-A-Y 四个字母要大写哦，我们这次比较严格一点，因为大家非常的火爆，所以 O-L-A-Y 提醒大家 Olay 要大写 Olay 光感小白瓶 O-L-A-Y。 哎，我现在看到大家都还是小写，快快快要大写 O-L-A-Y， 大写 O-L-A-Y， 对 O-L-A-Y， 准备好，准备好，好了，来倒数3秒，我来接瓶哦。你来倒数，我来倒数啊！又下线了吗？好吗？我来倒数，好，好，开始了啊！准备好了吗？3、2、1，好。哎，我们看看啊，第一个会是谁？喂，第一个 Olay 光感小白瓶，这一位用户基地下划线7F605CBF74B8A。哇塞！恭喜这一位，看到了吗？我们屏幕来 check 一下。嗯。恭喜第一位，这一位朋友，恭喜你！要提醒你的是，我们的所有的中奖的朋友，以此类推，包括这一轮以及接下来几轮的朋友们，我们要求你在2个工作日内，也就是即11月3日23:59前，找到我们的客服，报出一个暗号，暗号是什么？1101直播中奖。嗯。然后呢，就会登记你的收获信息，并且提供今天你在我们直播间当中购买Olay产品的截图，就可以来兑换我们的兑换奖品了。由于我们的发货量比较大，所以我们的奖品会在30个工作日左右来发出。11月3日23:59，如果你还没有联系客服的话，我们视为你自动放弃了这一份奖品。还要提醒各位的是，每个京东 ID 仅限中奖一次，如果重复的话，我们就会顺延一位。而且各位中奖的宝宝们千万不要改昵称，我们会来核实你的昵称。还要提醒各位的是，你要参与我们的互动，必须来关注直播间，并且来下单我们的正装的产品，才可以接下来完成我们下面的抽奖。好，金豆是不是又金豆已经默默地进行了一轮是吧？又还没有来，5分钟之后吧，8:40有一轮。提醒各位，8:40的金豆赶紧来戳屏幕。好，马上再来，我们跟大家要介绍到的是，其实一直在说熬夜对于艺人来说应该是家常便饭吧。哎，你最多一次没有就是比如说睡的时间最短的一次连轴工作是多久？连轴？对。几天嘛，就几乎没有睡觉，一直在赶戏的那种是吧？嗯那种比如说像这种高强度的工作情况下，你皮肤为什么还可以这么好？哦，这个啊。天生的。哎，开玩笑。不是，真的就是可能就是坚持用 Olay 对，坚持用 Olay。 但是其实说实话，我倒觉得有一个小小的点，
我特别想跟你来探讨，就是熬夜这件事情，不光是让你的气色看起来不好，还有可能会起痘。嗯，并且呢，而且这个痘起来之后呢，感觉，而且会慢慢的去留下一些疤痕。你有过痘印吗？你没有过。嗯，很少，很少，很少。但是其实你看身边的朋友或多或少，因为现在还在特殊时期会戴口罩嘛，对不对？而且你还化古装的话，会带妆时间很长，或多或少会有闷痘的情况出现。嗯，一旦有了痘印，怎么办？这一款，淡斑小白瓶。哎，说到重点来了，其实淡斑小白瓶除了可以让你的脸上的斑点有所改变之外，最重要的是痘印也可以通过我们的这一个应该是小白瓶家族里面的一个爆款跟大家来解决。跟大家还有诚意介绍一下，我们的淡斑小白瓶是超过了1000家国内外专业的医师推荐，并且哦，各位要听好，是国家药监局认证的具有淡斑精华美白的精华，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厉害的神器。淡斑小白瓶当中呢，不仅有我们刚才说到的烟酰胺、酰苯胺，它还有我们组成的非常多的一些特别的成分，比如说有我们的糖海带提取物，这也是我们全面打通黑色素形成代谢的全链条的一个方式。糖海带提取物是抑制黑色素生成的一个信号，那我们的酰苯胺是拦截96%黑色素的信号的生成跟抑制黑色素的应该也是生成的一个过程。当然烟酰胺作用在之后了，它是来抑制黑色素的转化跟加快代谢，这就是我们非常厉害的烟酰胺跟酰苯胺组合在一起，并且加上了我们的糖海带提取物之后，为什么我们的淡斑小白瓶会这么的厉害，从根源上解决了你的黑色素，让你的斑点消退，让你的斑印痘印也慢慢的变淡。很神奇吧？难怪我就是最近我身边的工作人员，他们也都在用嘛，包括我都看着他们，对，看着他们的气色，皮肤真的就是变好了很多。刚才我一直说为什么，因为两个非常厉害的一个组合叫做，对，烟酰胺，还有一个叫做酰苯胺，没错，这两个可以说也是我们Olay非常厉害的一个，应该叫做神器了。还有说过的是，其实里面有很多的一些可以帮助你去去掉你痘印的成分。接下来，好了，那我们就玩个小小互动好了。我相信，其实你说过了，你身边的工作人员，他们有在使用，包括你自己有体验过我们的淡斑小白瓶。那接下来，你就化身为我们的 Olay 的我们的旗舰店的店长。我是一位来给我好朋友买生日礼物的一个顾客，你可以吗？我是店长。对，哎，你有扮演过店长这样的角色吗？还没有过吧？没有过。今天来感受一下好吗？好。程店长你要上线了，有种被迫营业的感觉。我努力一下啊。好 ，OK， 接下来呢，准备好啊，我来喽。哇，这里是Olay的旗舰店吗？喂，哎，这位店长长得好帅，我要去看一下他的产品。哎，你好，你是店长吗？我是的呀。哦 ，OK， 我对Olay有所了解，但是我今天特别想给我身边的朋友送一个礼物。那你有什么问题呢？我那个朋友吧，哎呦，天天在追剧。追完了琉璃，追长安诺，追完了长安诺，据说还有梦醒长安要来，好像还有很多的戏要追，天天熬夜，就拿着手机在那不停的刷剧。我想说，他的皮肤状况也太可怕了吧，这个痘痘一直在起。送给你了，送给我，天天追剧吗？这送给我个什么啊？这是？这是淡斑小白瓶。哦，淡斑小白瓶，为什么？你刚刚不是说你朋友追剧吗？对，那就是。其实也可能和我一样，就是作息不太规律嘛，对吧？你都说的不睡觉追剧，对，那么就是用这个淡斑小白瓶，对，所以我觉得，哎呀，真的好棒啊！我要下单，而且今天我要在诚意的旗舰店直播间中下单，相信各位一会儿告诉大家就会有什么样的福利了。那接下来既然说到这么有诚意的一个推荐，那要不要跟大家好好的再来介绍一下我们的淡斑小白瓶？好，每天我们都要面对非常多的压力，加班熬夜，但是不要让压力在脸上留下痕迹，让梦想和肌肤闪闪发光，和Olay淡斑小白瓶一起屹立前行吧。哎，厉害厉害，我们要屹立前行，金豆又来了。你真的欧气很厉害哎。说完这一段我们的推荐，金豆就来了，各位赶紧来抢金豆。既然已经说到了我们的金豆呢，那不妨抢完金豆之后，我们就赶紧体验一下刚才诚意推荐的淡斑小白瓶的质地是什么。你自己用完之后看到其实身边的朋友们是有一些变化的吧？最近真的是因为有个我身边
有朋友在有朋友，还有我那个工作的小女孩，她用完之后，因为他们更辛苦，他们熬夜。哎呀，我这几天我说你这白了很多啊，而且我就说痘印没了。嗯，哇，所以接下来、赶紧我们来感受一下吧，我也给你来滴一滴，它的质地又不一样喽、来，这个对，这个跟那个颜色不一样。哎，你感受一下，这透透的，它其实像蛋清一样。对，蛋清一样，味道也非常好闻。味道还是不一样的，味道有一点点区别，有一点点区别，但是闻起来都是非常的那种让你很自然的、很舒服的，男生女生都可以接受的。就还想再闻一下还想再闻一下。好，最重要的是，其实它就是蛋清质地，看起来就是很水润，吸收也很好。当然呢，我相信在你脸上去使用的时候呢，你把它拍在脸上的同时，尤其作用在你的痘印的地方或者是有色斑的地方，可以感受到一个不一样的变化。既然说到了这么棒的质地，那马上跟大家讲一下今天在我们直播间里的福利是什么。来，各位，好，我们的淡斑小白瓶今天呢，在我们的直播间中，40ml的淡斑小白瓶今天加赠3个7ml 以及1个19ml 的，也就是买40ml 送40ml 的淡斑小白瓶。同时直播间我们还加赠2片小白瓶面膜，在这一边看到了吗？小白瓶面膜。最重要的是，各位期待已久的这一款不一样咯，这一款在我们的淡斑小白瓶当中送的诚意的明信片是这样的，是一个剪影。连背影都帅的男人，你还在等什么？赶紧拥有它！还要说的是，我们今天的市场价呢是389，在直播间当中是329，同时可以叠加496-30或者是796-60的 Olay 直播间的专用的宠粉券。建议各位如何来使用我们的搭配来下单呢？如果你需要我们的淡斑美白淡斑都需要改善的话，建议你入手我们的光感小白瓶套装加淡斑小白瓶，总价格就是我们的698，就是这两个产品，我们的光感小白瓶套装加淡斑小白瓶，总价格688，参加496-30的宠粉券的满减，最后到手2个75ml 的光感小白瓶和2个淡斑小白瓶的价格就是658，又便宜了很多。还有跟各位说的是，又来推荐一次怎么样来领券，领券大家应该都会了吧？进入到我们的直播间当中，你看在这边也有。你点击、你可以在我们的这个菜单栏里面看吗？直接立即领取。你要先登录啊，我们这边没有登录了，这位朋友。登录完之后点击立即领取，就可以来体验到我们刚才说的这叠加券的使用。最重要的是，我们的抽奖马上要进行，刚刚已经送出了一位，送出的是我们的光感小白瓶和我们的一张来自诚意的签名照。接下来我们又要抽第二次了，要送出的是我们的淡斑小白瓶和来自谁的签名照？我的签名照。来自诚意的签名照。各位，这一次要打出的是 Olay 淡斑小白瓶，提醒大家的是 OLAY 4个字母还是要大写哦，各位准备好。要提醒各位的是，因为我们的物流关系，我们这一次在直播间当中所有抽奖只在中国大陆地区进行。好，各位快，淡斑小白瓶，刚才呢程店长已经说过了，你追剧当然都需要一个让皮肤看起来有保障的并且是保护的一个神器，就是我们的淡斑小白瓶。看一看各位。好，同样呢，欧奇还在吧？在，我知道还在。还是你3、2、1。好，我来截屏啊，准备好。3、2、1。好。觉得你的表情还蛮可爱的。好，我们看一看啊，提醒各位的啊，我们真的是要认真的来看，四个是大写字母的，而且是完整的。这一位叫做小敏25200，恭喜你，给大家 check 一下这一位，小敏，看得到吗？第一位小敏25200，恭喜你在这一轮获得了我们送给你的一个正装的淡斑小白瓶以及诚意的一张签名照。提醒你的是，要从2个工作日，也就是到即日到11月3日的23:59前，赶紧去找客服，并且报出我们的暗号11010直播中奖，来登记你的收货信息，并且提供你Olay的购买产品的截图，才可以获得礼物。30个工作日里我们会来发货，并且呢，如果说你在我们的11月3日23:59前没有联系客服的话，我们视为直接放弃这一份礼物了。好。接下来我们要说到的，其实回顾一下好了。刚刚呢，我们说到，其实，如果说你有黄气问题，或者是说你想让你皮肤看起来白里透光，我们要选用的是
欧蕾光感小白瓶。对，如果说你有些斑点或者是痘印的话，选择的是淡斑小白瓶。哎，这两个各位刚才我们说到了，其实是非常重要的，在我们小白瓶家族里面两个爆款，而且我相信其实是今天在直播间当中一定是下单囤货的好时候。刚才介绍到了有那么多的机制，还有那么多的叠加的福利和赠品，今天诚意在这边，诚意满满的带着你要听故事下单。好，既然说到了这个演戏，我倒觉得其实很多人在乎一件事，因为现在大家会说要求会对艺人的要求越来越高，因为在镜头下有了比如说高清拍摄，还有说很多的比如说特写的表情拍摄，你会有的时候会在运动前会比较看到自己的表情或者看到肤质会比较留意一些吗？我会啊。会。你会说哎，其实我觉得这个表情要再调整一些，因为你比如拍特写镜头的时候，包括很多人脸上的比如说一些细纹啊之类的都会看到，你会在意这个吗？也还好。那多多少少会在意一点。多多少少也会在意，毕竟要把最好的一面给所有人看。对，你必须把最好的一面给观众们看。对，你就保持自己好的状态。哎，因为包括你也不能让自己胖啊。哦，对 对, 对，这个是。而且还有你的皮肤啊，还有就是说老师刚刚说的，就是细纹啊，所以这个就是每天就要让自己保持一个很好的心态，包括护肤啊、运动都是一样。哎，那我既然这样子说，问你个问题好了，你觉得如果说从我们的保养品当中去让自己保持年轻的话，会有一个什么样的蛋白可以让你的皮肤不惧年龄，永远看起来是这种健康的年轻状态？叫做大红瓶的胶原蛋白。大红瓶呢，其实它是来抗初老的，因为它可以刺激你的胶原蛋白的生成。对，大红瓶，对不对？对，大红瓶。大红瓶大家太熟悉了，而且我相信在这个秋冬季节，因为大红瓶可以来可以让你的皮肤保持年轻状态，并且是保湿的一个状态。如果你是干皮的朋友们，在秋冬季节一定要涂上一层厚厚的大红瓶，这样子会让你有一个不一样的一个秋冬的保护。所以要不要邀请我们的诚意好好的来推荐一下我们的大红瓶呢？好。努力工作的同时，我会使用欧蕾大红瓶给年轻的梦想进行胶原充值。秋冬了，需要保湿抗老的话，可以选这个产品哦。这个产品它就叫做欧蕾大红瓶。好，谢谢。因为我北京来了，最近也北京比较干嘛，对，每天晚上也会抹这个，厚厚的一层保护自己，厚一层，对不对？对，起来之后就是特别棒，特别湿润，而且就是上妆的时候也特别的就贴。哎，这个你说的很棒，因为我们其实上妆的时候，如果说你有一些细纹或者皮肤不够润的话，会很容易脱妆或浮妆。那大红瓶刚才诚意说过了，你涂上厚厚的一层，就让你皮肤看起来很水润，然后胶原蛋白那种质感就会 Q 弹的非常的棒。好的，接下来呢我们就要说到的是它是在49号链接当中，对吧？所以各位如果想要马上下单囤货，在秋冬时候每人一瓶的大红瓶的话，赶紧点开我们49号链接，看一看大红瓶有什么的优惠机制。好，谢谢刚才琪琪子的推荐。对，琪琪子，琪琪子，琪琪子，妍妍子，妍妍子，琪琪子。接下来我们就要看一看为什么的我们的大红瓶有那么多的水子呢？我们这边有一个很神奇的，你知道这是什么吗？这是一个肌肤的测试仪。它可以测试出一会儿呢，我们会看到上面会显示数字，就是你的水，你的肌肤当中含水量有多少。我们刚才说了，其实在秋冬肌肤保湿是你可以让肌肤看起来年轻一个重要的一个因素，对不对？对对对。我们马上来测试一下我好了，看一看我的含水量是多少，然后一会儿我涂上一点我们的大红瓶，再来过个两三分钟测试一下。好的。我跟你讲，数据才是最真实的。好，接下来啊，我来测试一下，看看我自己的含水量是多少。哎，我已经干到测不出数字了吗？来。哎，好，我们来测数字。来了，哦，可能是因为我出汗了吧。此时此刻我的含水量好高啊，差不多你看到30%多，对吧？32%。32%的含水量。厉害厉害。厉害吧？其实我跟你讲，30并不是一个很高的数字。我们接下来呢，涂上一些大红瓶。
看一看，一会儿还是这个位置哦，我们的含水量会有什么变化，就涂在我这边，那像你要涂香水一样香的。好，来，看到了，就在这一边哦。一会儿呢我们让程毅来帮我测试一下，看看数字会有多少变化。刚才是32%，稍后看应该是有什么样的变化。好，既然其实我问你，你觉得它这么的保湿，那我们的大红瓶里面一定有一些非常厉害的成分，对不对？刚才我们一直在说Olay有一个全线产品当中的明星成分，叫做99.7%高纯度的烟酰胺。对，99.7%的烟酰胺，其实除了这个之外呢，里面还有非常多的我们的一些应该叫大红瓶的成分，可以让你的皮肤变得非常的保湿，并且呢让你的皮肤恢复到一些像胶原蛋白非常满满的 Q 弹状态，还可以改善你的皮肤的松弛提升，并且最重要的是可以让你的细纹慢慢的淡化掉。这就是我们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黄金搭配的五胜肽。胜肽呢其实是一个可以说促进胶原蛋白生成的一个非常棒的一个元素。那这次呢也是宝洁也是专利的组合，搭配了我们的长角豆提取物，能够从深层来激发你胶原蛋白的生长，让你从基底得到一次胶原蛋白的补充。神奇吧，厉害。哎，其实我倒觉得今天程毅来像是跟我们很多屏幕前的朋友们一起来学习的一个过程。是的，是的，来学习。对不对？对。因为大家会说，哎，这些产品我们都在使用，效果都很好，但为什么会有这么棒的原因？就像青年程毅一样，带着一种了解的心态跟大家一起分享。对对对。是不是？好，其实要说到了我们的大红瓶，最重要的是如何在我们的秋冬季节，如果你是干性皮肤的话，最重要的是要保持水分。水分。对。那保湿最重要，才可以做到让你的皮肤可以看起来一个状态很好的一个年轻状态。那我们的大红瓶绝对是你的秋冬首选。还要跟各位说的是，你知道大红瓶有一个多厉害的一个对比吗？其实在美国有一本杂志叫做Good Housekeeping， 这应该叫做居家吧，应该叫居家那本杂志，它其实有认证过。我们的大红瓶可以完胜$440的面霜，所以各位，你都不需要花到$440。今天在我们的49号链接点开之后，就会看到大红瓶到底为什么这么的神奇。接下来要做什么？你记得吗？还？当然。我们要干嘛？这个。不是不是，现在还有一个事情要做。刚才我们说，在我手上涂了大红瓶之后会怎样？哦，测试。对不对？刚才含水量多少？32%，32%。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哦。好的，我们来看一看，还是这个位置哦。看看啊。看到了，第一个。65%。我们是不是65%？对啊，只有第一个就是65%。就高出了一。我们可能屏幕还拍不清楚吧，这个可能有点反光。高出了33%啊！刚刚我们是差不多每个人在秋冬的肌肤的含水量就是20%到30%。我们刚刚只是用了几分钟的时间，就可以看到大红瓶使用完之后，我的肌肤的含水量已经达到了65%。可见秋冬的时候，如果想保湿，就要选择大红瓶。哎，没错。好，其实要说到了大红瓶，我倒觉得，如果说让你来推荐的话，你想把它推荐给谁？推荐给大家，推荐给大家。尤其推荐给每一个秋冬需要让自己皮肤看起来水水润润的，水水润润的。对，最重要的是可以带去剧组，其实剧组的每一个人都需要。灯光炙烤，其实皮肤也会变干。是的，拍戏的过程当中，对不对？就可能比这个灯还要亮，还要亮。就而且那个米波罗达到。自己的眼睛啊或者脸上的时候就是非常需要。所以各位如果想在49号链接下单我们的大红瓶，优惠又来了，来赶紧跟大家讲一下。今天呢下单50克的正装一个，就是这一个正装，其实在我们直播间当中呢会赠送14克，也就是4个，看好在这一边我们的大红瓶，也就是你买了50克大红瓶，送给你56克的大红瓶。当然，今天在直播间当中，我们还会加赠2片大红瓶面膜。这一次又来了一张不一样的明信片。
也是一张嘛，也还是一张，还是一张。当然呢，这一张也很珍贵，很多人都想要，这红红火火的诚意又来了。今天在直播间当中呢，我们的市场价是289，但是直播间当中的价格是248。大红屏呢可以参加340%的活动，所以各位赶紧来去49号链接下单大红屏，并且跟大家讲怎么可以使用我们更多的优惠。如果今天你大红屏来搭配我们的光感小白屏进行一起搭配来购买的话，我还可以推荐你一款我们的超 A 眼霜一起入手，因为三个加起来价格是578，你可以参加我们的300-40%以及叠加496-30%的专属礼券，就是我们的加上我们的这一瓶眼霜哦，看到了吗？这些加在一起到手价格在506，用全脸不心疼，各位赶紧的点开链接，点开优惠券下单吧。最重要的是我们好像又要到了抽奖环节了吧。又抽了，又要抽奖了。接下来我们这一次要让各位打出的是Olay大红屏，因为呢目前我们正在进行的是京东11月1日超级秒杀日Olay品牌直播间，价格真的是非常优惠，所以这一次我们的各位四个大写字母是 OLLAY Olay 大红屏是这一次我们抽奖的口令。你们都很懂套路，他们就开始刷Olay大红屏了。同样还是你喊一二三，我来截屏。好，准备好，来，好，开始了啊。好，三二一，截屏。哎，这一次我们截到的哦，这一位，第一位，哎，你小心，这一位是 GD 下划线 KVPIMGPCOY 严燕子 XN。哎，你想送严燕子、啊、不是我、这不是吗？这是严燕子，有一位 ID 叫严燕子、但是不好意思，你排在刚才我读的那位朋友下面。给大家看一下这一位，第一位，来，恭喜你，第一位朋友，恭喜你获得了欧气满满的诚意送给你的一瓶我们的Olay 正装大红瓶，还有他的一个亲笔签名照。提醒各位的是，两个工作日里，也就是到我们的11月3日23:59前，必须用你的暗号1101直播中奖，去我们的客服登记信息，并且提供你购买 Olay 的截图，才可以获取礼物。三十日左右我们来发送我们的礼物，并且各位，如果你没有在我们规定时间当中去登录你的信息的话，自动视为放弃礼物。好的 ，OK， 接下来呢，我们又要再说一下。今天呢其实有很多的机制，购买机制要跟各位来讲，比如说刚刚我们说到的光感小白瓶呢，其实我们一起来分享好了，这个其实就是我们前面的这个礼盒，叫做追星联名礼盒，它是跟一个非常厉害的我们的潮流设计师叫做 Kiss Haring 一起来设计的，包括我们今天后面的背板都是它的元素。当然这样一个购买的光感小白瓶的联名礼盒呢，买75ml送76ml，市场价715，今天直播价多少钱？359，哇，是不是非常的合算？那很合算啊，很合算啊。所以接下来大家要干嘛？这么合算的价格，啊，两个字，拥有它。拥有它是三个字，想拥有它，你就要下单，对不对？买它，下单就对了。当然呢，看到了，我们还有非常多的赠品，我们会赠送我们的光感小白瓶14ml加6ml 的。在我们套装当中还有4个14ml的光感小白瓶，以及2片我们的水感面膜，2个，以及诚意的一个明信片，就是在这边。所以接下来我们再 Q 下一个是我们的淡斑小白瓶，买40ml 赠40ml，我们的市场价是389，到手价格是329。今天我们有很多赠品，有我们的7ml 3个的淡斑小白瓶，还有1个19ml 的淡斑小白瓶，还有2片我们的小白瓶面膜，以及诚意的一个明信片。最重要的是，各位，现在我们要干嘛？拥有它、买它，下单就好了。各位赶紧点开我们的链接当中啊，今天的优惠力度非常的大。还有一个刚才介绍到的大红瓶来了，大红瓶是买50克送56克，买50克送56克，就是你买我们赠送的克数都比你买的克数还要高，很划算吧？所以两个字，买它。好了，最重要的是还有很多赠品了，我们会送，为什么会56克？因为我们赠送了14克的4个大红瓶面霜，还有2个我们的大红瓶面膜，以及非常红红火火的一个来自诚意的明信片，这些都是我们今天三个提前三个跟大家介绍到的我们的
Olay 的好物。接下来要说一件事情好了，我其实说实话，我非常非常喜欢你在每一部戏当中的用眼睛来跟大家讲故事这个本事。有没有人讲过你的眼睛非常的有那个杀伤力？杀伤力啊，就是真的。对啊，你看大家怎么讲嘛，大家其实我说实话，其实每一个你的拍戏的时候，大家都会剧中看到你很多眼神的一些特写，包括去演这个黄叔也好，演包括像司凤也好，包括接下来可能大家会看到很多的现代戏也好，傅先生要上线了嘛，对不对？我觉得导演好像他们都非常喜欢让这种眼神传递一些故事。是的，我觉得演员肯定是要用眼睛去演戏的，是不是？所以眼睛要保护好，当然眼睛的周边的皮肤也非常的重要，因为特写的时候如果看到一些纹路啊，看到一些比如说皱纹呐、那会影响大家的观感，对不对？所以如果想像我们的诚毅拥有超 A 这个眼神杀的话，要跟大家推荐一个好物是，就是我们的超 A 眼霜，对不对？这个眼霜，各位，我今天要说到的是这个超 A 眼霜。我今天看到实物之后，把我惊了一下，它变成了30克装，这是我目前见过的最大的一个面一个眼霜，可以感觉用涂全脸都不为过。各位，48号链接点开看一看，这个可以让你意想不到的超 A 眼霜到底有多厉害。其实要说到了这个超 A 杀眼神杀环节，我们今天其实还给大家准备一点福利，啊、我们又要一个挑战来了。你觉得眼神够不够犀利？还好吧，还好吧。还好。接下来各位准备好截图，我们会出几道难题，让诚毅在现场完成一次超 A 杀。好，准备好啊，诚毅。接下来各位截屏时间到了，截屏时间到了。第一个就是，我们希望你摆出一个在镜头前超 A 的诚毅，超 A 的自己。要自己变个 A 出来。别开玩笑了，没有了。准备好啊，超 A 的诚毅，3、2、1。哦，这是个动图啊！哦，这是个动图。这要给我眼神特写是吗？没有，这还没有到眼睛、现在是整个你觉得自己是怎么样可以那种超 A 的，就可以 slay 全场，可以 hold 住全场的感觉。好 ，A 了。好 ，A 了可还行。接下来第二个到眼睛喽，第二个是超 A 的眼睛，诚毅准备好，我们特写要来喽，就是要特写的眼睛了，准备好。诚毅超 A 的眼睛，3、2、1来了。哇，这是又中了一箭是吧？对，变化一下。变化一下，又是个动图。接下来要推荐的是诚毅介绍了一个超 A 的好物，你会用哪个好物呢？眼霜。对，来，你拿着它给大家来介绍一下。超 A 眼霜，我觉得接下来要好好的跟大家，先是一个 pose 了，超 A 好物啊，交给你。好，这个，没错，熬夜拍戏很容易长细纹，特别是眼部忙碌了一天，我会用超 A 眼霜，奶冻的质地，清爽不油腻，睡觉前用，配合按摩一下啊、眼中，就会很解压。很舒服，超 A 眼霜。哎，我觉得超 A 眼霜真的是每一次，就像你说的一样，在睡前使用，给大家好梦。这样好了，我们要不再完整的跟大家推荐一下？好，再来完整的推荐一遍。好吧。熬夜拍戏很容易长细纹，特别是眼部忙碌了一天，我会用超 A 眼霜，奶冻的质地，清爽不油腻，睡觉前用，配合按摩一下眼周，很解压，很舒服。希望超 A 眼霜能给我和你带来好梦。OK， 就像你说的一样，其实刚才你说的一个很重要的质地，它是奶冻质地，给大家打开看一下。奶冻质地，你还没见过吧？你看又不一样了。刚才我们讲过，我们的淡斑小白瓶像是蛋清的质地。这个比较又不一样。这个更香一点啊，更香一点，因为用在眼部嘛，要看起来质地更加的不一样。用在眼部的时候呢，其实你就会感受到这次我们Olay的超 A 眼霜的三大提升，好好的跟大家赶紧介绍一下。这个提升呢，第一个是我们突破了突破性 VA 科技，也就是我们的高活 VA。这个呢，其实要好好介绍，因为我们的高活 VA 当中呢，是把
A 酯在兼顾 A 醇、嗯、A 酸等维 A 成分的有效同时，把它的副作用降到最低。也就是我们的烟酰胺加我们的长角豆果的两种成分，可以加速我们的 A 酯转化为 A 酸，比传统的 A 酯配方的转化率提高了51%。大家可能听得有点云里雾里，为什么这个 A 酯 A 酸还有 A 醇的不一样？因为这是一个转化过程，只有完成这个转化之后，才可以最大效的达到抗老的作用。因为你想淡化你眼部的细纹，让你的皮肤有所提升紧绷的话，那就是我们的第一个成分的提升，我们的超维 A 这个技术来自我们的超 A 眼霜。第二个呢，就是刚才你说到那个质地是什么？奶冻质地，哎，奶冻质地，这就是我们的肤感的提升。第三个呢，还有一个就是刚才说到了，我刚才说到它是多少克来着？三十克。哦，三十克，这也是我们从15克升级到了30克的一个改变，就是让你可以拥有一个几乎可以当涂全脸的面霜来使用。接下来怎么样可以来跟大家讲的是使用到下单它最大的优惠呢？我们来赶紧讲一下我们超 A 眼霜的机制。今天我们的超 A 眼霜，我们的组合呢，是你下单一个30克装的正装，我们会送2个15克的正装，也就是买30克享了60克的超 A 眼霜，真的比我们的大红瓶还多啊，它的含量。那直播间呢，我们还加赠了我们的超 A 精华6ml一个，以及还有一个我们专属的明信片，在这一边，这一盘的好物都是在我们的直播间当中送给大家的。可以说呢，买一个30克得到60克的超 A 眼霜，价格呢市场价是389，今天直播间价格呢是328，同时可以来叠加使用496-30或者796-60的 Olay 直播间专属我们的宠券的宠粉券，所以两个字怎样？买它。好，各位还是要根据自己的需求，可以来适当的囤货一下。接下来要说到的是，我们的超 A 眼霜可以搭配什么来使用呢？就是我们的大红瓶，因为我们说这两个都可以改变你的这个应该叫做肤质的感觉，都是可以让你的肤质恢复到年轻状态，是不是？所以搭配在一起，如果说你下单我们的超 A 眼霜加一瓶大红瓶的话，总价是579，参加300-40，以及叠加使用我们的496-30的宠粉券，到手价格是506，全脸都可以来使用。我想你的脸部得到一次应该叫眼霜的照顾，真的太厉害了。好，今天呢，这些都是我们的诚毅在直播间当中跟大家推荐到的所有的好物。我们来有请诚毅抽出最后一轮奖，好不好？这一轮奖呢，是我们在直播间当中是来给大家送的是 Olay 的超 A 眼霜，所以各位大写字母 Olay 加上超 A 眼霜，我们看一看这一环节谁会获得。各位，好，我们来看一看。好，哎，这个是我们是拿京东小程序。就是京东直播间来抽取吧，是京东直播间来抽取。来，我们看一下，各位，琪子，怎么？我们这一环节的主题是 Olay 超 A 眼霜，好吗？准备好，你按3、2、1，我来截图。好，3、2、1，开始。哎，看一看第一位是谁呢？第一位，小熊汉堡六，恭喜这一位朋友，来再评价。小熊汉堡六，恭喜你获得了这一时间段送给你的来自诚毅抽出的我们的 Olay 超 A 眼霜，还有一个我们的签名照。时间好快，最后跟粉丝们再送一点对他们想说的话吧。我觉得因为机会难得，大家说诚毅营业了啊，就结束了是吧？哎，你还想再其实今天我们很难得，因为在一个小时当中作为我们 Olay 品牌大使，大家分享到了好物，但对于各位我们的基果想说些什么？谢谢，你们辛苦了。我更努力，也希望大家看我的直播。再见了。傅云深要上线了吧？保密啊！保密，这全被你说出去了。好了，不管怎么样，我觉得还是要保护好自己的皮肤，就像你说的一样，很忙的时候还是要照顾好自己，也是每一位喜欢你的朋友除了追剧之外，他们在乎你最多的地方，好不好？谢谢我们的 Olay 品牌大使诚毅，下次再见喽，谢谢你。你们也是啊，再见，拜拜。谢谢诚毅，谢谢，辛苦，你们也辛苦了，谢谢。